你好，你定做的这个就是有启动音效哦，就是车子启动的那个音效，那就只有在启动那个时候有音效啊。再来就是还加上那个倒车喇叭的声音哦啊。这个界面跟你介绍一下哦，这边有红黑的线跟蓝色的线，红黑的线就是固定接电源啊，电源线就是说你那个钥匙打开啊，电会通电的那个电源线啊，红色的接正，黑色的接负。我在那个 line 里面有问过你是12伏的，你就要接12伏的电12V 的就是这个要记得12V 的然后再来蓝色这一条线，蓝色这条线主要是控制倒车喇叭的，它就是蓝色这条线要接到倒车灯的正极刚刚这个是红色接正，黑色接负这个是接到倒车灯的正极当你倒车档打倒车档之后，倒车灯会亮嘛？倒车灯会亮，这个接到倒车灯的正极，它就会有电，它就会播放倒车的音乐倒车喇叭的音乐因为你只有给我一种声音那我怕，因为你给的都是那个电子合成的声音我怕从这个喇叭播出来比较不好听，所以我这个帮你做有4个声音这里面有4个声音让你切换当然其中一个就是你给我的那个大黄蜂里面那个变声的声音吧，我不知道那是什么声音就是你给我的声音也在这里，这4个其中之一，只是说这个倒车的声音有4个，它是靠这样切换，你切的时候它掉这样总共有4个，可以选4种这个是插喇叭的，喇叭我就帮你做成这种可以插孔的。它这样子你在安装的时候，要穿线嘛，线要穿来穿去这个做成可以插拔的，就是方便你在安装的时候，就是先穿好之后，穿到你这个机器看你要装在哪边其实这个不重你用双面胶粘在你车子的，比如说那个副驾驶座底下那个箱子也可以就是或者是说你要用那个螺丝锁在你的车子那边也可以这个都可以这个喇叭的这个插头是可以插拔的嘛你在拔的时候要抓这个头然后插的时候你就用力压进去，压到底就可以了因为我们做的比较紧一点，比较不会松动这个线其实我都有跟你讲过，你不知道有没有在看，就是我就跟你留8公尺这个线有8公尺就是这个喇叭这个是音量调整旋钮逆时针转到底就最小声就等于是关掉嘛，所以你转到最小声就等于是关掉然后这个往顺时针转就调大小声就这样子好。那我现在打开，我刚刚讲这个要接红色接正，黑色接负，我现在等一下接这个电源供应器我把它调到12点多伏你要这个正负不能接反了，接反会烧掉这个要跟你提醒一下电打开就会有那个变形金刚你提供给我，不是变形金刚，那个大黄蜂变身的声音好我刚刚这个音量没有调大声就是那一段声音播完了，就等于是就启动音效播完了现在有倒车，比如说倒车，我把这个接触到这个正极，这表示倒车灯亮了，我的倒车档打，它就是会播其中一个音乐离开就等于灯灭掉就停掉我再选一个停掉再换一个